对耶，槟城很有出名的丢秋千多耶。我就要吃六样东西。六样啊？然后粿条、咖喱面、那些什么的，还有狗屁还有全豆。哇，他的小肚肚可以装这样多食物进去呀、啊！好吧，等下我们就去找美食吧。我不会。全豆。哦哦，我的小 monster。找得到吗 ？Monster， 找不到哦，让我们只好去吃点心吧。拜拜，拜拜。不要沙西。不要不要不要，看看沙西。太早了。我要那个，要不要沙西？小孩子不能喝咖啡，小孩子不能喝咖啡。对，打嘞，米老，我叫米老。哪里不要呢？看你的，看我的蛋挞呢？叉烧包。妈妈叫叉烧包一块吗？两块。这叉烧包还可以吗？对啊，是这样了吗？是啊。它的叉烧包的皮很薄哦。看。OK 啦，味道不错哦。姐，你的呢？你的可以吗 ？Good 啊。哇，这个又是什么？小笼包啊，姐姐 order 的小笼包哦，味道如何？好吃哈、啊，姐的呢？你的蛋挞如何？哦，你一个人可以一下子吃三样东西呀、啊？妈，我吃了这三样。OK， 很好，好吃啊，好吃哦。是流出来了哦，小笼包是有汁的，会流出来的。哦。要包的有老麦盖，有粥，有肠粉。哦。哇，这个好吃，这个里面也是有一点虾，有点肉，它的外面的脆脆的，好吃的，外面的。是啊。嗯。外面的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哪一个了？你够吗？姐姐问你啊，够了吗？啊，姐姐讲你很帅啊，快点！哎，他们看到你很帅呀、啊，你完全不能看你了咯。OK， say bye bye， 姐姐，跟他 say bye bye。干饱了。等一下我们再吃这一餐。你还吃得下？如果讲吃饱了还吃得下？干嘛？一般你关灯也一般就好了，不要刚才煮的。来，爸爸。我想问师弟，我是想问你为何总是做东西。但是哦，刚才我看上面那个招牌的时候，有一滴那个雨滴在我的眼睛。这边最出名的是柴鱼味。来一个，煮的。
这个是韭菜。有一次韭菜吼、哦，姐姐就会吃点心罢了，是啊，姐姐会吃点心罢了。我们来买西亚西亚。姐，你还记得吗？这个西亚鸡，它是这样子的。你要买十五片啊？你要吃这么多哈、啊？你喜欢吃哦？我不喜欢。你会弄吗？应该很简单啊，就这样。所以讲啊，真正的吃法是要跟那个跟那个黄面一起卷来吃的啦，不是这样子吃啦。但是我喜欢这样子吃。我们这里吃面很够力，有的一天吃一包面。一天吃。啊。就是买五片吃，也是煮包面的。就是这样子卷那天啊。一天好几吃一点卷面吃，吃一点。哎，他还在哪？在包路。那个还在哪？太多。嗯。你看这个西亚鸡，我看到很香，但是我觉得没有火咖塞。少了一个火咖塞呀、啊。OK， 那个我们去买火咖塞，好不好？买火咖塞，写一下好。海鲜来的，虾猪肉来的，来的哈，哎，小笼包，小笼包，小笼包来了，小笼包啥？这是虾卷呐，哎。叉烧包啊！对呀，再带一个叉烧包。嗯。很好吃的。嗯。好吃啊！好像是生菜呀。哇，差别这样大哎！太大了。姐姐就在吃了哦。Thank you.